今儿这么大个海螺。老板，老板，哎，我上次在你们家买那个生鲜套餐还不错，来了快快再给我来一份。我说哥，你家里没有矿啊？这一张啊就够了，还用不了。来，真的假的？今天啊，咱们家正在做活动呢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咱们家的套餐啊。三包扇贝肉，每包的话是200克，来上三包啊，这个红烧、爆炒都可以啊。再来上三包这个鱿鱼脖子，来上三包，这个每包的话400克，来上300包。再来上两包这个鱿鱼须啊，来上两包，这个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两包。再来上两包花甲肉啊，这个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两包。再来上两包大个的蛏王肉啊，这个红烧、爆炒都可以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两包啊。等一下，哎，这给咱家哥姐加两只黄金鲍。行好。我媳妇说话了啊，满满蛋下了14件套，只需要2.9还给你报的价。哎，媳妇熟了，哇哇塞，这大哥，老公又做这么一大锅。对啊，只要你喜欢吃啊，我每天都这么做啊。来，哎呀，小两口快别秀恩爱了，赶紧的给我来200块钱海鲜。嗨，大哥，你家冰箱能放得下吗？200块钱在我们海边啊，冰箱都塞满了。啊，真有那么多啊？这一张啊都塞满了。来，媳妇先别吃了，给大哥介绍一下咱们套餐。来，来，大哥，这还是咱们家深海章鱼须啊，来上两包。大个带黄蛏王肉，来上两包。五颗的花甲肉，来上两包。大海里面软排骨鱿鱼脖子啊，鱿鱼脆，来上3大包。大个带黄扇贝肉，来上3包。这个视频啊，支持一下咱们小两口啊。然后呢，我跟我媳妇啊，再送你2只大欧鲍。这么多海鲜啊，99块钱还给你报的价，真有这么多吗？是真的。来，媳妇，来个大海螺啊！哎呦，这大哥，吃吃吃，你就知道吃。怎么了？咱们家那么好的海鲜，你不知道卖卖？我不也天天拍视频吗？不也没人买，没人给点上去的吗？那你不能再坚持坚持啊？那行，媳妇，那你先吃啊。我给咱哥姐介绍一下咱们家的生鲜套餐啊，3包。大个的扇贝肉啊，每包是200克，来上3包。再来上3包鱿鱼脖子，每包的话是400克，来上3包。再来上2包大个的鱿鱼须啊，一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2包。再来上2包花甲肉，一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2包。再来上2包大个的蛏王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啊，这满满大箱子。再给咱家哥姐送2只黄金鲍。那行，哥姐，买卖没关系啊，给咱回家点双击，好吧？这满满大箱子14件套，只需要2个9。哎呀，快吃，大包头熟了。哇，哎呀，小两口吃个海鲜还秀恩爱，先别吃了，给我来100块钱的。嗨，大哥，100块钱你能受了吗？100块钱才能买多少？咱们海边啊，这一张啊就够了。快，媳妇先别吃，给大哥介绍一下咱们套餐来。哎，来哥。这是咱们家扇贝肉啊，大个带黄的，来上3包。大海嫩软排骨鱿鱼脆，来上3包。深海里面的章鱼须，来上2包。大个带黄的蛏王肉，来上2包。5颗的花甲肉，来上2包。这个包鸡蛋特别鲜啊！今天下单的哥姐啊，我再给你送2只大欧鲍。这么多海鲜啊，2.9还给你报优惠价。真假的这么实惠啊？对啊，是真的。你看着我的眼睛再说一遍，真假的？哎呀，哎呀，小两口，快别秀恩爱了，来，给我来200块钱海鲜。哎，大哥，你能吃了吗？这两张，在我们海边啊，这一张就够了。来，3包的鱿鱼脖子，给来上3包。大个带黄的扇贝肉，给来上3包。脆骨鱿鱼须，给来上2包。5颗乌沙花甲肉啊，再给来2包。大个的蛏王肉，给来2包。100块钱真能买这么多吗？对啊，就能买这么多啊！今天啊，给咱们家点双击行吧，我再给你送上2只黄金鲍肉，满满箱14包海鲜啊，2.9还给你包邮。媳妇熟了，哇哇塞，这大哥，老公又做这么一大锅。对啊，只要你喜欢吃啊，我每天都这么做啊。来，哎呀，小两口快别秀恩爱了，赶紧的给我来200块钱海鲜。嗨，大哥，你家冰箱能放得下吗？200块钱在我们海边啊，冰箱都塞满了。啊，真有那么多啊？这一张啊都塞满了。来，媳妇儿，先别吃了，给大哥介绍一下咱们套餐。来，
这是咱们家章鱼须，来上两包。大个带黄蛏王肉，来上两包。鱼壳的花甲肉，来上两包。生菜里面鱿鱼脆、鱿鱼脖子啊，来上三大包。大个带黄扇贝肉，再来上三包。这个视频啊，然后呢支持一下咱们小两口，再给你送上两只大窝。这么多海鲜啊，两个酒还给你包的价，真有那么多？是真的。开饭了，媳妇儿。哇塞，来个大章鱼须。老公你也吃啊，累一天了。好的。二百五，二百五，给我来份海鲜。哎，大哥，你怎么骂人啊？我没骂人呀，我说给我来250块钱海鲜。啊，吃海鲜啊？哎呀，那在咱们家也用不了这么多啊，这一招啊就够了。真的假的？快给我介绍一下。媳妇儿，先别吃了。给大哥啊，介绍一下咱们套餐了。来，大哥，这还是咱们家深海章鱼须啊，来了两包。大个带黄蛏王肉，来了两包。无壳的花甲肉，来了两包。大海里面软排骨、鱿鱼脖子、鱿鱼脆，来了三大包。大个带黄扇贝肉，来了三包。这个视频啊，支持一下咱们小两口啊。然后呢，我跟我媳妇啊，再送你两只大欧包。这么多海鲜啊，99块钱还给你报的价，真有这么多吗？是真的。哎呦，这个大海螺来，来媳妇快，哎，吃吃吃，你就知道吃。怎么了媳妇？咱家那么好的海鲜，你不知道卖卖的？我也不也天天拍视频吗？不也没人买，没人点上机子吗？那你不能再坚持坚持啊？那行媳妇，那你先吃啊。我给咱哥姐介绍一下咱们家生鲜套餐啊。三包扇贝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00克，来了三包啊，这个红烧爆炒都可以啊，来了三包。鱿鱼脖子每包的话400克，来了三包啊，来了三包。大个鱿鱼须啊，来了两包，这个每包的话是250克啊，来了两包。再来上两包花甲肉，一包的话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了两包啊。再来上两包大个的蛏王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了两包啊。这满眼大香。等一下，再给咱家哥哥姐加两包黄金鲍。那行，我媳妇说了。然后呢，这把给大箱子14件套啊，两个酒还给你报到家。快，媳妇儿，饭也熟了，先来个大长腿来。哎，再来鱿鱼须。哎呀，老板，老板，哎，我天天看你们小两口拍这个视频啊，嗯，都馋死了，口水都流下来了。你快给我来200块钱海鲜呗。哎呀，大哥，咱们海边啊，哪有这么多？100块钱就够了啊。我给你介绍一下咱们套餐啊，大个鱿鱼脖子3包。武陵山的那个扇贝肉3大包，大个带黄蛏王肉2包，脆骨章鱼须再上2包，武陵山的花甲肉2包，今天下单的哥姐啊，再给你加上2只大包，这么多海鲜啊，14包海鲜，2个酒还给你包的价。